请政府跟人民站在一起，请政府不要欺负原住民，不要欺负农民，也不要急着在十月一号要涨电价。刚刚原住民的立委抗议了，农民代表的立委也抗议了。台湾民众党提案要求公粮收购一公斤提高5块钱，我们看了中央政府总预算，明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1毛钱都没有编，所以我们要求要照顾好原住民，照顾好农民，要不然的话，中央政府总预算退回重编。另外，行政院跟台电现在提到要拨补1000亿，要在10月1号可能要涨电价，大家知道吗？在过去的三年，政府已经拿我们人民的纳税钱拨补了3次，一次1500亿，一次500，一次1000，加起来3年拿我们人民的纳税钱拨补给台电3000亿。另外，在过去的3年，我们涨了连三涨，涨了3次的电价，涨幅超过30%。一般的人民电费负担非常的重。政府是不是应该苦民所苦？可是我们现在听到行政院跟台电讲，你再不拨补1000亿到2000亿，我10月1号马上就要涨电价，而且这次涨的幅度是12%到13%，人民不够苦吗？电价不够高吗？政府能不能苦民所苦？不要再拿我们人民的纳税钱去拨补。第二个，不要急着10月1号涨电价。更重要的是什么？台电本来是个金鸡母，为什么现在变成败家子？每一年一直在拨补、拨补、拨补，涨价、涨价、再涨价，结果变成个无底洞。台电的财务有变好吗？这个无底洞一直填不满，今年再给1000亿，再给2000亿，再继续涨价，明年一样再继续涨价，再继续拨补，这样有解决问题吗？这样对得起人民吗？政府有没有跟人民讲，你废掉核一、核二，现在要废核三，一年人民都负担了几百亿，台电自己的资料显示了，核三厂光是一个核三厂，去年帮台电赚了300亿，结果现在政府把核三厂核一号机已经要停了，明年五月二号机又要停，300亿不见了，核二厂有几百亿，这个钱不见了，民进党政府有跟我们人民讲，这笔钱要怎么拨补吗？拿人民的钱吗？还是继续涨电价？你要废核，你有没有配套？这个钱人民帮你付吗？政府是不是有责任跟我们讲清楚？另外，全民一定很想知道，上个月行政院跟台电刚刚公布了他们的整个能源的结构，一共2026年的11月，我们再生能源的配比要达到20%。大家知道不？蔡英文总统8年，再生能源增加几%吗？8年只增加了5%，结果民进党政府现在跟我们讲，他的再生能源在2年后。可以从10%跳到20%，这是天方夜谭吗？
他更严重的是什么？你的目标定这么高，弄到下面人要执行，弄出一堆太阳能的弊案来，有弊案又发生命案，政府该给人民一个交代吗？所以台湾民众党非常负责任的提案，请下礼拜一加开宴会，行政院长跟台电经济部长专案来报告，跟我们讲清楚，可以不要只是从人民的身上一直剥皮，不要只有拿人民纳税钱一直剥补1000亿一直放下去，而且无底洞永远填不满，不要在10月1日马上再涨电价，人民够苦了。另外，你的能源配备是不是出了问题？为什么把最便宜的核电把它除以掉？除以掉以后，那么多几百亿的钱，行政院、民进党政府有跟人民讲这个钱要从哪边来吗？所以下礼拜一期待行政院提出来，不要拨补，不要涨电价，专案来讲清楚。谢谢，感谢。